总以为小狗仔的迷惑行为都那么治愈可爱，但意外总是来的那么突然。或许人与狗之间的信任就是这样消失的。还是起这玩意，还是看别人家养的好玩，跳个舞都傻里傻气的。狗子铲屎的，咱能不能进屋说话？这阳台也太烫手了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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